盘点10种千万不能放冰箱的食物物品，茶叶排第9，啤酒排第2，第1名堪称小型炸弹，直接炸飞冰箱门。很多人从超市回家后，第一件事就是把刚买回来的大包小包一股脑儿塞进冰箱。在大家的潜意识里，冰箱就像是一个保鲜盒，不管什么东西，只要放进里面，就能延长保质期，甚至觉得里面温度低、干净。但事实真的如此吗？前段时间发生过一件真事。一户人家做饭时，突然听到厨房里传来砰的一声巨响，家人吓得以为是天然气管道炸了。等他们小心翼翼摸进厨房一看，满地都是碎玻璃和食物残渣，而冰箱那善后重重的门竟然被巨大的冲击力直接炸飞了，冰箱内部更是被炸得稀烂。这既不是天然气泄漏，也不是冰箱本身质量出了问题，罪魁祸首仅仅是因为顺手往冰箱里放了一件我们生活中非常常见的东西。今天我们就来彻底盘点一下10种绝对不能放进冰箱的食物和物品。看完之后，建议你赶紧去清理一下自家的冰箱。第10名，蜂蜜。我们先从最常见的蜂蜜说起。很多人买了蜂蜜，喝了几次就顺手放进了冰箱冷藏室，结果过了1-2个月拿出来一看，发现原本晶莹剔透的蜂蜜底部甚至整瓶都变成了一大块硬邦邦、白花花、像沙粒一样的固体，咬都咬不动。这时候不少人心里直犯嘀咕，这蜂蜜是不是加了白糖的假货？其实蜂蜜放进冰箱变白变硬，这在科学上叫做结晶。我们要知道，蜂蜜其实是一种超饱和的糖溶液，在蜂蜜的成分里，水分通常只占了18%左右，而剩下的80%以上全都是葡萄糖和果糖。当蜂蜜处于13到14摄氏度的低温环境下时，里面的葡萄糖就会开始加速析出，形成小晶体，然后慢慢蔓延到整瓶蜂蜜。这虽然不影响蜂蜜的营养价值和安全性，但极大地影响了口感。每次想喝的时候很难冲开。更重要的一点是，蜂蜜本身是根本不需要放进冰箱的，只要是纯正的蜂蜜，在密封、阴凉、通风的环境下，放上几年甚至几十年都不会变质。你把它放进冰箱，除了占地方，让它变得难以下咽之外，没有任何保鲜意义。第9名，茶叶。茶叶排在第9位。这可能会颠覆很多人的认知，尤其是很多爱喝绿茶的朋友，习惯一买就是几斤，生怕不放冰箱就放坏了。确实，部分绿茶和清香型茶叶在茶庄里是用冰柜保存的，但那是商用的专用冰柜，跟你家里的生活冰箱完全是两码事。把茶叶放进家里的普通冰箱，往往会带来2个后果。首先，茶叶具有极其强盛的吸附性，茶叶的叶片组织极其疏松，内部布满了密密麻麻的微孔，这种结构让它成为了天然的除味剂。如果你把茶叶放进冰箱，而冰箱里还放着剩菜、剩饭、切开的洋葱或者吃剩的西瓜，要不了3天，茶叶内部的微孔就会把冰箱里所有的杂味、腥味全部吸得干干净净。这时候你再拿出来泡茶，喝到的就不是茶香，而是一股怪味。其次是潮湿和温差问题。家里的冰箱冷藏室湿度通常很高，空气中充满了水汽，茶叶是极度怕潮的。一旦茶叶吸收了冰箱里的水分，里面的叶绿素和茶多酚就会加速氧化，茶汤会变红，香气会彻底消失，甚至会直接发霉。有的人说，把茶叶密封得很严实，放进去不行吗？其实，就算你密封了，当你每次把茶叶从冰箱拿出来准备抓一把泡茶的时候，冰冷的茶叶一旦遇到室内的热空气，表面就会瞬间凝结出一层小水珠。等你再把沾了水珠的茶叶放回冰箱，时间久了，这桶茶基本上就变质了。所以，普通的红茶、普洱茶、乌龙茶只需要在常温下避光、防潮保存即可。如果是非常贵的茶叶，用专门的锡箔袋密封，再放进冰箱保存。第8名，洋葱。洋葱是厨房里最常见的配菜，有些人买多了，觉得这东西既然是蔬菜，那放进冰箱冷藏总没错。可如果你试过把洋葱丢在冰箱里1-2个星期，你一定会后悔。冰箱冷藏室是一个相对密闭且潮湿的环境，洋葱在潮湿的空气中，其体内的组织会开始发生变化。冰箱里的湿气会破坏洋葱细胞的细胞壁，导致它原本爽脆的质地开始变得软烂、黏糊，甚至开始从内部发霉。不仅如此，洋葱里含有一种叫做蒜氨酸酶的物质。当洋葱被切开或者在潮湿环境中受损时，这种酶会和洋葱里的含硫氨基酸发生反应，产生一种具有强烈刺激性气味的气体——挥发性硫化物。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切洋葱时会流眼泪的原因。在冰箱这个密封的小空间里，这种挥发性硫化物会迅速充斥每一个角落，附着在牛奶、蛋糕、水果上。不出1天，你冰箱里的所有东西都会变成洋葱味。保存洋葱最正确的方法
其实是找一个干净网袋，把它挂在家里阴凉、通风、晒不到太阳的地方。只要保持干燥，洋葱能放很长时间。第7名，药材。很多注重养生的家里，经常会购买一些中药材，例如人参、鹿茸、当归、冬虫夏草等等。为了防止这些昂贵的药材生虫发霉，很多人会选择将它们里3层外3层包裹好，然后塞进冰箱的深处。他们认为冷冻或冷藏能够锁住药材的药性，延长保质期，但事实上这种做法往往适得其反，甚至可能毁掉这些药材。中药材在制作和保存过程中，最核心的要求就是干燥，而冰箱冷藏室是一个典型的潮湿环境。尽管你可能用了多层塑料袋包裹，但在长期的存放过程中，冰箱内部复杂的空气和微量的水分依然会逐渐渗透进去，药材一旦受潮，其内部成分就会发生微妙的变化。更严重的是，中药材富含各种有机质，在潮湿环境下极易滋生霉菌，有些霉菌产生的毒素是无法通过清洗或煎煮去除的。同时，中药材和茶叶类似，也非常容易吸附异味。冰箱里每天都在存放各种生熟食品，中药材一旦混入这些杂味，其原有的药香和药性就会受到干扰。更有甚者，频繁地将药材从冰箱中取出使用，冷热交替产生的冷凝水会瞬间沾满药材表面，加速其腐烂和变质。对于药材，最科学的保存方法，将其与适量的干燥剂一起放入干净的玻璃瓶中，密封后放在家中阴凉干燥的柜子里即可。第6名，西红柿。西红柿是厨房里的常客，但它同时也是一种非常矫情。大多数人买回西红柿后的第一反应就是放进冰箱，过了1-2天拿出来做番茄炒蛋时，你会发现西红柿变得很难炒出汁水，吃起来硬邦邦的，完全没有了原有的沙瓤质感和酸甜风味。从科学的角度来看，西红柿在低于10摄氏度的环境中，其内部负责产生芳香物质的基因和酶就会停止工作。这意味着一旦把西红柿放进冰箱冷藏，它的风味转化过程就被彻底切断了。而且这种损伤是不可逆的，即使你把它重新拿到常温下，也无法再找回原有的鲜美口感。这就是为什么冷藏过的西红柿吃起来口感比较差的原因，除了风味流失，低温还会对西红柿的细胞结构造成破坏。西红柿的果皮非常薄，内部充满了水分，在长期的低温刺激下，其细胞壁会变弱，水分开始渗透出来，导致果肉出现冻伤的特征，表现为表面出现黑斑、局部凹陷，果肉变软腐烂，甚至长出白霉。买回家的西红柿如果已经完全成熟，只需将其地头朝下摆放，放在常温的阴凉处，一般可以完好保存3到5天。如果还没有完全熟透的西红柿，常温放置更有利于它自然催熟。第5名，土豆。土豆是日常生活中最耐储存的蔬菜之一，很多人觉得夏天室温太高，土豆容易坏或者发芽，干脆也送进冰箱冷藏。其实这也是错误的做法。土豆内部含有大量的淀粉，当土豆处于冰箱冷藏室这种4摄氏度左右的低温环境时，其内部的生理机制会启动一种抗寒反应，它会加速将自身储存的游离淀粉转化为糖分，这个过程被称为低温糖化。在低温下放了几天后的土豆拿出来烹饪时，你会发现它的口感变得很奇怪，吃起来有一股异常的甜风味，而且原本粉糯或清脆的质感变得发绵发软，完全失去了土豆应有的味道。更重要的是，这种多出来的糖分在后续的高温烹饪时，会与土豆内部的天冬酰胺发生反应，更容易产生较高浓度的丙烯酰胺，这是一种潜在的致癌物质。此外，冰箱虽然温度低，但内部湿度极大。土豆长期处于潮湿环境中，一旦拿出来接触到常温空气，由于吸收了充足的水分，其表面的芽眼会以极快的速度苏醒并萌发。土豆一旦发芽，其内部就会大量聚集一种叫做龙葵素的强毒性生物碱，即使挖掉芽眼，毒素也可能已经扩散，误食容易引发食物中毒，出现呕吐、腹泻甚至神经系统症状。因此，土豆只需用报纸包裹好，放在常温、通风、绝对避光的纸箱里即可。第4名，热带水果。香蕉、芒果、荔枝等这些水果生长在日照充足的热带或亚热带地区，它们在长期的进化过程中已经适应了高热的环境，其细胞结构对低温缺乏天然的抵抗力，因此把热带水果放进冰箱只会加速它们的腐败。最典型的例子就是香蕉，如果你把一根表皮金黄、完好无损的香蕉放进冰箱冷藏室，通常只需要度过1个通宵，第2天你打开冰箱时，就会惊讶地发现香蕉皮已经完全变成了炭黑色。这是因为低温破坏了香蕉表皮细胞的细胞壁，导致细胞内部的分类物质流失出来，在空气中迅速氧化变黑，
这不仅让水果的外观变得非常难看，而且这种冻伤会迅速蔓延到果肉内部，使果肉变得软烂、发黑，彻底丧失食用的价值。芒果、木瓜等热带水果在冰箱里同样会发生严重的冷害，它们的表面会出现密密麻麻的黑色凹陷斑点，果肉也会迅速变质腐烂。更需要注意的是，很多热带水果在采摘时往往只有7、8成熟，需要买回家后在常温下自然催熟。如果你直接把未熟透的热带水果放进冰箱，低温会直接冻死它们内部的成熟酶，导致这些水果即使以后拿出来，也永远无法再变熟变甜。存放热带水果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放在常温阴凉处，并且尽早食用。第3名，巧克力。夏天天气热的时候，巧克力在室温下很容易变软融化，很多人一看到巧克力有点化了，立刻就把它扔进了冰箱的冷藏室或者冷冻室，觉得等它冻硬了就能恢复原样。但你再拿出来吃的时候，咬一口会发现巧克力的表面裹上了一层白蒙蒙的像发霉一样的白霜，原本细腻丝滑含化在嘴里的质感彻底没有了，吃起来变得干巴巴的，甚至有一股渣子感。巧克力表面起霜，在烘焙和食品科学上分为2种，一种叫糖霜，另一种叫脂霜，而这2者都和冰箱的温度和湿度脱不开关系。当你把巧克力放进潮湿的冰箱，或者从冷冰冰的冰箱里拿出来，接触到温暖的空气时，巧克力的表面会迅速凝聚一层微小的水雾。巧克力的主要成分之一是糖，这些水雾会把巧克力表面的微量糖分给溶解掉。等水分蒸发之后，溶解了的糖无法再回到原位，就会在巧克力表面重新结晶，形成一层白色的晶体颗粒。摸上去，巧克力的表面就会变得粗糙。再说脂霜，巧克力的核心灵魂是可可脂，它有很多种不同的结晶形态。巧克力工厂在生产巧克力的时候，需要经过一道非常复杂的工序，叫调温，就是为了让可可脂达到最完美的结晶状态，这样巧克力才会有光泽、有脆度且入口即化。但是，当你把巧克力丢进冰箱，极低的温度会破坏这种完美的结晶平衡。巧克力内部的一部分低熔点可可脂会融化并游离出来，顺着巧克力微小的缝隙跑到表面。当你把它拿回常温时，这些跑到表面的脂肪会重新凝固，形成一层白色的油脂薄膜，这就是脂霜。巧克力的最佳保存温度是15到18摄氏度，湿度在50%以下。也就是说，在春秋季节，放在家里阴凉的柜子里就行。如果是炎热的夏天，家里开了空调，放在空调房的角落也是可以的。如果实在太热，不得不放冰箱，也必须先用多层塑料袋将巧克力严密包裹，挤出空气，再放进冰箱。第2名，啤酒与碳酸饮料。很多人喜欢喝冰镇啤酒或冰镇可乐，尤其是夏天，为了追求极致的冰凉爽感，嫌冷藏室降温太慢，直接把啤酒或者整瓶的可乐往冰箱冷冻室里一扔，打算等会儿来。然而，很多人扔进去之后就忘了这回事儿，结果麻烦就来了。我们在中学物理和化学课上都学过，水在结冰的时候，体积不仅不会缩小，反而会膨胀。当啤酒或碳酸饮料被放进零下10几度的冷冻室时，里面的水分会开始凝结成冰，体积开始不断变大。不仅如此，碳酸饮料和啤酒里溶解了大量的二氧化碳气体，在液体变成冰的过程中，由于溶解度急剧下降，溶解在水里的二氧化碳会被大量挤出来，这就造成2个严重的后果。一方面，冰块体积膨胀，疯狂挤压着易拉罐或玻璃瓶里有限的空间；另一方面，被挤出来的二氧化碳气体在狭小的空间里疯狂聚集，导致瓶内的气压呈几何倍数剧烈飙升。这时候的啤酒或可乐易拉罐已经变成了一个小炸弹。当你毫无防备地打开冷冻室门，或者伸手去拿那瓶已经冻得硬邦邦的饮料时，轻微的震动或温度的突然改变，就会成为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液体内的气压会瞬间撑破外壳，发生剧烈的物理爆炸，玻璃瓶会瞬间炸成无数尖锐的碎片，像子弹一样射向你的面部和眼睛。哪怕是铝制的易拉罐，巨大的爆炸力也能把人的手掌划出深可见骨的伤口，甚至炸伤面部。这样的新闻在新闻里屡见不鲜。某地一孩子从冷冻室拿出一听可乐，在开启的瞬间发生爆炸，易拉罐拉环直接划穿了孩子的脸颊，缝了30多针。所以，无论是玻璃瓶装还是罐装的啤酒、可乐、雪碧等含有气体的饮料，绝对不能放进冰箱冷冻室。如果想喝冰的，放冷藏室即可。第1名，干冰。这个东西在近几年的自媒体、外卖、冷链行业里越来越常见。
很多年轻人买个冰淇淋，或者是订一盒精美的生日蛋糕，甚至是买点高档的新鲜和牛。商家为了保证在路上不融化、不变质，都会在包装盒里附带几个硬邦邦的、冒着白烟的小方块。很多人吃完冰淇淋或者蛋糕之后，看着这几个干冰还在冒着白烟，心里觉得好玩，或者觉得这东西降温效果好，扔了可惜。不如放进家里的冰箱冷冻室里保存着，说不定下次露营或者做冰镇饮料还能用得上。如果你这么做，无异于在冰箱里放了一个小型炸弹，这绝对不是耸人听闻。近年来，因为把干冰放进冰箱导致冰箱爆炸、冰箱门被直接冲飞出去砸烂厨房的新闻，在全国各地屡见不鲜。干冰本质上就是固态的二氧化碳，它有一个非常奇特的物理特性，叫做升华。在常压下，它不需要像冰块那样先融化成水，而是会直接从硬邦邦的固体变成气态的二氧化碳。而干冰要维持固态的温度，必须在零下78.5摄氏度以下。你家冰箱的冷冻室，哪怕效果再好，调到最冷，冷冻室的温度通常也就在零下18度到零下24度之间。这个温度对干冰来说，这里简直就是个大火炉。当干冰进入零下18度的冰箱冷冻室后，它会立刻升华成二氧化碳气体。最恐怖的地方就在于体积的变化。1体积的固态干冰，在升华成气态二氧化碳后，它的气体体积会瞬间膨胀大约600到800倍。我们前面说过，家用冰箱的冷冻室为了防止冷气外泄，保证制冷效果，它的门框周围都有一圈吸力极强的橡胶密封条，冷冻室就像是一个高度密封的空间。当干冰在冰箱里源源不断地变成气体，气体的体积扩大了几百倍，这些多出来的气体出不去，只能在狭小的空间里疯狂地堆积。随着冰箱内部的气压越来越高，超过了冰箱外壳和门锁所能承受的极限。这个时候，整个冰箱就变成了一个高压锅，最终在某一临界点，伴随着一声惊天动地的轰鸣，积压的巨大能量会瞬间爆发。这股爆炸的威力非常惊人，它会产生强大的冲击波，瞬间将冰箱的冷冻室抽屉扯得粉碎，紧接着把沉重的冰箱门直接从铰链上炸飞出去。当你收到带有干冰的外卖时，千万不要用手直接去拿它，因为零下78度的低温会瞬间带走你皮肤表面的热量，造成极其严重的冻伤。用夹子或者戴着手套把干冰拿出来，放在一个塑料盆里，然后放到家里通风良好的阳台或室外。除了炸冰箱，干冰还有窒息风险。2024年上海就出过一起真实案例，一名男子开车，后备箱里放了一箱用干冰冷藏的饮料，干冰在密闭的车厢里持续升华，车里二氧化碳浓度越来越高，氧气被替代，人开着开着就出现呼吸困难、四肢无力，差点昏过去，最后是警察破窗才把人救出来。看完这10种不能放进冰箱的物品盘点，相信大家已经惊出一身冷汗。我们常常把冰箱当成厨房里最佳的保鲜电器，却往往因为缺乏相关的常识，加速了食物的变质，甚至是一个潜伏在厨房里的安全隐患。今天吃完晚饭，不妨去打开自家的冰箱，对照着这篇文章好好清理一下吧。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